兄台好生纯孝，半夜三更在此守灵，深夜点香，就不怕遇见什么孤魂野鬼吗？装神弄鬼也不分对谁，兄弟，你今儿算是遇上祖宗了。爹，挺好的，师兄，快来帮我呀！嘿，你师兄过来，那当然是帮我了。来来来，子叔，我们爷仨对个大雪人，好不好？来啊！